在孩子们的要求下，又做了这个茄子肉蛋饼。关键是不用油面，不用擀面，搅一搅就能做，有肉有蛋有菜，还有营养。你们今天早餐吃什么？我今天用这个大圆茄子给孩子们做个好吃的早餐饼。把茄子洗净，切成薄片。茄子切好以后，加点盐，抓一下，腌出水分，挤干水分。昨天包饺剩点肉馅，我们家里再加入面粉，再打俩鸡蛋，来点椒盐粉、酵母、葱花，干的话少来点水。最后搅成这种粘稠的糊状，让它发酵。面发好以后不用排气，直接舀上面糊，一勺一个，都把它摁成饼。小火慢烙，两面金黄就出锅。有肉有蛋又有菜，你看虚软虚软的，比包馅饼简单，吃起来一样香香的。